今天在拍宣传照，然后之前的照片用的太多了，现在要拍点新的了。那你就是一般在拍摄这些杂志啊，这些间隙你会做些什么？我会扇扇子。间隙我会打王者荣耀，然后打打游戏。你今天玩了吗？今天玩了，打两把，差不多妆就画完了。你为什么断过呀？倔强青铜。倔强青铜，我是不屈塑料。